行了，兄弟们，看一下呆主的新奥义，这个是648奥义，这个是送，这个是做活动的送的，这个好像也是免费的。哦，想起来了吗？看过了，那鱼的记忆卡了。这个奥义不是看过了吗？兄弟们，来让我评价一下原声，兄弟们，原声大典。呀！但是它原本好像不是这么叫的，兄弟们，好像它的原版并不是这个声音，兄弟们，在我的记忆里面。等会儿，我先去搜索一下，我去看一下动漫原版，兄弟们，我去看一首动漫原版，好像它动漫原版不是这么叫的。哎，我卡，那个你们什么都没有看到啊，什么都没有看到 logo 啊，兄弟们，你们什么 logo 都没看到啊。哎我操！啊卡 ，OK， 兄弟们啊，什么都没有啊，什么都没有啊。我看一下兄弟们啊，我记得原版不是这样的呀。石尾带土变身，听一下声音啊。那家伙已经废了。对了，兄弟们就是这一段，我听一下，好像不是游戏里那样。马上比赛了，兄弟们，我不是第一轮啊，我看完我就去 OB。对了，应该有个嘶吼，我听一下，兄弟们。原版他妈是这样的呀？不对呀，兄弟们，原版他妈是这样的呀。等会儿，兄弟们，它是渐渐往上升的呀，不是兄弟们？然后我再给你们看游戏内的啊，游戏内它是这样的，不是他妈跟死了一样，不是它原版它是很有力量感的。兄弟们，我再给你们看一下原版，这跟死了一样，兄弟们。不对呀！你把人干死了，然后来一个不是，我再看一遍原版，兄弟们，我再看一遍原版。原版是他妈的慢慢的声音越来越高，有种突破的感觉。然后在游戏内你做个奥义图，兄弟，然后再模仿奥义，这不是我配的吗，兄弟们？不行，兄弟们啊，我把这个声音关了，我重新配一版。我把头关了，兄弟们啊，有点小尬。然后我再把这个模拟器声音关了，我重新配一版。啊，重新配一版，兄弟们，重新配音。兄弟们啊，应该是这样的啊，应该是这样的，而不是，对吧？它本来是应该一个变身的音效，为什么直接整成战败音效了？兄弟们，为啥直接给我整成战败音效了？啊，因为我今天一把都没有输。2技能搂过去，往前走一步，假装要加2技能，骑着不交，拉开距离10空间的同时盯住他的前腰，不好意思，前腰直接开，鹰眼，不好意思，1A 技，压力骗你个3，不好意思，平 A 接穿梭躲掉散的同时往下走，扎住的同时往前走，压力的同时 1A 截断的同时拉开距离垫起来的同时，兄弟们，这波心脏如果说小猪拿到我的心脏。直接可以去打一拳超人，当然打一拳超人只是炸鱼，可以去打拳王了。我打不打12个月？能打。我现在打12个月，我是第2轮第2个主战，双2个男人。我乐着呢，冬泳陪打不过就摸，直接劈你，气不气？1、2、3 A 过来，你骗你敌人拉开距离，再拉回来，再扎起来，气不气？操作你气不气？帅到你了，气不气？不好意思啊，银色武将杯怎么被穿3了？我就没打武将杯造谣呢，兄弟。我一个国营主播，你问我武将杯怎么被穿3了，兄弟？你怎么不说我梅姐被穿3了？英雄联盟世界总决赛被穿3了，瓦罗伦特世界总决赛被穿3了，兄弟。兄弟。银色没打过 Major， 银色没打过英雄联盟世界总决赛，英雄总决赛，银色没打过瓦伦特总决赛，好吗？来点节奏，别一个这个中音，
十尾带土削弱，我支持十尾带土削弱，我支持十尾带土再砍一刀。兄弟们，我支持这个阴间再砍一刀，我支持这个臭鹰再砍一刀。策划，我知道你在偷窥。策划，广哥我不知道你在看。广哥，我支持这个人再学一刀。直接劈1、2、3 A 过来，反拉开，回手抛压力拼个虚化的同时虚进，压力拼个霸体的同时拉开距离，再一个大招给你霸体破了，我操！哇！这波操作我说的有点吓到我，兄弟们，这波操作我说真有点吓到我，这波操作真有点吓到我了，兄弟们。こっちだ。そんな。哇！不要握手了，不要握手！不是兄弟，你当我是2杯呢，兄弟，你当我是2杯呢？你在1分20秒之前，你的青春我爱罗被我暴揍的时候，你疯狂的摸我的头。现在你要输了，你现在开始握手了。可能性1，你想让我送你把分装可怜；可能性2，你想让我再战。不出意外，你会立马发奖。兄弟们，说兄弟们，破灭学了就知道，就是破灭学了有种什么感觉？就是彻底认了，兄弟们，知道吧？本来就已经很下水道，你再砍一刀，我是真认的，你就跟子狗学弱一样，兄弟们，你子狗白面再来一刀一样，就已经弱成这个样了。你学爱学就学吧，你就无所谓了，知道吧？摆烂了。左边闪一刀，哇！一个雷霆皮给我压来了。那接下来呢，兄弟，我要是不吃压力，你要是教熊猫呢，兄弟，我要是猜你教熊猫。我操，你咋这么贪？别2次编不出来，我现在再也不编了。但是其实我真的要，为什么？因为往往有这个想法的时候，下回对面就要教什么？当你不想骗的时候，对面就要教了。规则怪谈来，要教了，要教了，兄弟，真要教了。我操，兄弟，我求求你教了吧，别那么贪了。别这么惨，咋这么惨？能不能教一下呀？不要！不要！咋他妈这么硬呀？不是你的通灵呢？你的通灵呢？你的通灵呢？一口气不气，往前走想踹我，慢拍一下。左边了，准备往前走，假装 A 他，吃的真的 A 他。秒踢出来，往前走，该交了，兄弟，该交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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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兄弟，真该交了，真该交了，没有东西了。我操！我他妈受不了了！我真的是真受不了你了。咋他妈这么惨？你！我天了，我真生气了，真的。不是他通灵剑是不是没射呀？通灵呢？兄弟，通灵的按键呢？一口火拿着肉，你气不气？慢拍起来抓中场，气不气？来压力配你替身，你气不气？心脏挖出来，直接2号的无尽能源。一口火直接灭，虚化直接抓，切不出来直接打，不好意思。野狗打法来袭，右边拉来，往前走不假装 A 他，真的 A 他。哎呦我操！你真不叫东呀，兄弟，你都被打死了！我去，你都被打死，你还不叫东连？兄弟，你要死了！下播让你知道你要通灵烂肚子了。我下播只一口火劫大招，你气不气？通灵白给了，气不气？捏了一整局的通灵，最后白给了，气不气？乐的，骗不出来。捏了一整局通灵，最后飘了一个通灵，还白给了，你气不气？我去了，骗通灵半年骗不出来。贝斯拉上去，拉开距离，骗一下，跳起来，1、2、3刀，我怎么这样？这波明显对面都在骗你虚化，你这都叫我操！对面才是虚化的主人。兄弟们，我打不过去，完了，兄弟们，对面后面2个忍者阴成这个样子，你腰位就打这么烂，你飘带一死，后面2个直接被飘带3-3，后面2个忍者怎么打飘带？你根本不会玩飘带，
兄弟们，天道超打飘带28开，脱面带头打飘带19开。大兄弟要哭吧！一左右拉开，3慢放3、2、1，左边极限慢拉，真空波逼一下他的1、2拉远片，他平 A 了一下，五挥，他能量条亏 A 一点点，往前走，往下拉，1A 虚化骗一下，1A 虚化骗一下，1A 拉身后直接盯，1、2往左 A 慢放抓起来，1、2、3、4一定要 A 到4A， 拉开距离骗一下，拉到右边再博弈，拉到左边再没博弈出来，1A 骗一下，反拉开，回头抛一下。真空波捏一下，往前走拉开，往下走给压，虚化接虚，1A 虚一下反交，上去直接搂，捏住，适度压，回头直接通，又被压力了，压力骗他原地闪，右边拉过来，右边拉过去，没钻墙里，冷静，虚化得等一波，小心他下波交通灵，猜一下交通灵了。OK， 没交，还没交通灵，该拉开 ，OK 啊，炸飞了，兄弟们不用玩了。野片反拉 ，OK， 兄弟们已经那个了，已经不用玩了，兄弟们双手投降了，举双手投降了，兄弟们举双手投降了，赢家军投降了，不打了，兄弟，赢家军投降了，双手投降了，兄弟，双手投降了，不玩了。通灵也不是超灵主义。裁きを与える。今見せよう。这高级肯定是一条后移。行くぞ。勝負あり。神の力を今見せよう。第4回戦戦闘開始。万象天印。开始无敌光影，还是被以阴间抗争到了最后一刻，还是不敌的。在宗师面前，要白给1、2、3往右 A 拉扯偏出一到预判身位，直接劈断了一个一键的3段全没了，压力骗出一个熊猫不交，往上走，往上走，躲掉2键的同时直接回头 A 的同时再拉开距离骗出通灵，上去直接炸 ，OK 骗出通灵了，直接再炸，打飞了1、2、3反拉，看他能不能交出2段，交出2段了，拉开距离走掉3段，没走掉3段，注意了，下波他肯定想直接秒踢，哦不，1、2、3往右 A 慢放拉开骗出2键的1、2、3往左 A。不好意思，截断的男人，不好意思，走位的男人，不好意思，你真空期大胆平 A 的男人，不好意思，替身来预判你2段闪，3段也闪的男人，1、2、3截断的男人，1、2、3射双刀的男人，来波，这样吧，不双刀你以为这完了吗 ？No， 压力骗出封杀，3、2、1，不好意思。特效趋势，他没有熊猫，我也不能有熊猫，公平的对决。不好意思啊，兄弟们，他把熊猫交了，我也把熊猫交了。第2回戦
往前走步，压力片出二技能，压力片出一技能，直接炸飞了，反拉开，二技能再炸飞，1、2、3、4极限位置能接上了，但是没有完全接上。左边拉开的同时电他一下，这同时反拉骗出抓的同时，收刀往前走，拉到身后，七神拉身后拉开距离骗出椰杖，散顶一下骗出椰杖。别捏了，极限顶掉椰杖，拉开距离骗一下，往下走，直接一刀劈到身后，直接大招放手一搏，抓进来，直接拉满弓，往前走怼飞 ，OK， 他这时候没有私斗没关系，二技能直接回头炸一下，拿到了就赢了，直接落地了，EA 接骨架蹭一个斗，接回头看着他，接下去躲一下，接奇妙的雷霆猪判定，没事兄弟们，这波我在。中椰杖之前瞄了一眼，这个血量不可能被他一套打死。我犯困了，我不仅犯困了，我还饿了。如果不饿，你不是炸了吗？真空的波，1、2的拉，慢放的拉开，1、2的压，慢放拉，身后区段慢放，慢抓进去。1、2搂回去暴龙结交，懂我意思啊，兄弟们？我就是那个，不知道我懂我意思。1、2拉远，慢放拉过来，右边拉过去，真空波预判往下走，骗出的异能，往下走骗出异能，EA 骗出异能拉开1、2拉开骗出他的大招，EA 骗一下，EA 骗出他的二技能。压力骗出你的霸体，兄弟，你这么吃压，你就别学别人站着不动装逼了，好不好？3令5升，吃压力的人不许站着不动装逼。我已经强调再强调了，3令5升，不，你吃不住压力的人就不要学主播装逼了。策划你玩游戏吗？策划你真的玩游戏？这东西要加强啊，兄弟！这东西还要加强，是吗？8秒一个神速，10秒一个落球丸，强化平 A 可以端技能，而且基本反应不过来的情况下要讲，一刀直接拿到先手，不好意思，1、2、3、4挑飞，拉开这一片一下，1A 片，2A 拉，3飞给压，拉开这个片一下，往前走直接虚化虚出来，左边给压，右边片一下，一刀拉过1、2截断。OK， 那么虚化交了，那不就是梦中之鳖吗？打不到我气不气？压力片跟真空波气不气？真空波必交气不气？不好意思，打不到我气不气？不好意思，平 A 想 A 我是不是？不好意思，截断你气不气？不好意思，骗出你的秒气气不气？不好意思，拉开距离虚化反应平 A 气不气？右边拉过来给你一刀气不气？上去右边回来，左边过去，右边回来，左边过去，左边回来，1、2、3A， 右边过来，左边过去，往前直接飞，1、2、3刀劈砍，直接起飞，拉开距离，压力片一下。压力骗一下，拉远距离骗一下，走位。不好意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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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好意思。玩飘带说薪水音的来了，就那个，我从来没有说过飘带不赢。为什么我从来不带飘带节奏？可能性1，飘带真的因你主播共主根本都不需要再强调了。可能性2，因为我很自私，我自己要玩，所以说我从来不带这种节奏。哇！哎呀，烈的爆发蓝色查克拉的来了，拉开距离骗你霸体气不气？哎呦，是个闪电，打不到气不气？压力很大气不气？还是压力很大气不气？拉开距离，不好意思。
右边过来，一刀拿下上去，直接被右边拉回来，起，电不到，气不气？风声寒，你要输了，气不气？你这波踢下来抓不到我，你气不气？3、2、1，你要踢了，拉开距离再来开，回头给丫丫来交个护鱼，不交护鱼，右边过来闪一下，左边过来闪一下，右边过来闪一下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打不了了，我不气你气不气？我更不气你气不气？我更不气你气不气？我更不气你气不气？